前，农村中面粉加工机械已经逐渐由单机向组合机组发展，生产效益与产品质量得以迅速提高。今天的农广天地为您介绍一下小型面粉加工机组的使用与维护，敬请关注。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走进农广天地，我是杨璐。在我国古代要想加工粮食，经常会用到一种非常重要的工具，就是它——石磨。时至今日呢，古老的石磨早已退出了历史的舞台，取而代之的现代化产品面粉加工机组成为了加工粮食的主角。其实呢，面粉加工机组和石磨在原理上是一致的，只不过它的动力用的不是人工，而是电动的。下面呢，我们就带您去看看这既省力、生产效率又高的电动磨小型面粉加工机组的使用方法和日常的维护技术。这种小型面粉加工机组主要由 6FY-40B 系列全功能小麦清理机、提升润麦机、皮芯分离磨粉机等组成。小麦清理机功率是3000瓦。离心式风机是用来自动上料和吸尘的。在这个料斗中加入小麦，开机空转1到2分钟，运转正常后，再开启料斗下的接料闸门，由小到大调到适当位置，空气由料斗下端进风口吸入，强大的负压把从料斗中掉下来的小麦携带提升，经输料管进入三角箱卸料器。由于重力作用，小麦下沉掉入平筛，吸进来的空气从离心式风机的出风口排出，出风口通到车间外面，不要用布带捆绑，以保证畅通。平筛采用了上下双筛体双向连杆机构结构，它通过筛面与小麦的相对运动，发生运动分层。第一道平筛的筛面上有比小麦略大一点的筛孔，筛出的力度比小麦大的杂质从这儿流出，小麦和小杂质从筛孔中落下，进入第二道平筛。第二道平筛的筛面上有比小麦小一点的筛孔，筛出的力度比小麦小的杂质从这儿流出。小麦和与小麦同样大小的石子流向去石机。去石机的上平面是一个斜面，斜面上布满了朝上开口均匀的小孔，下面装有风扇。风扇高速旋转时产生的风力从下向上吹，穿过斜面上的小孔，使小麦和石子处在半悬浮的状态。筛板在震动的同时，还有向后做抛物线运动，把比重大的石子抛得比小麦高且远，使石头不断地向后位移，最终从这儿排出。小麦在落下来后，顺着去石机的斜面不断地向前移动，流向打麦机。打麦机的里面装有高速旋转的打板，它利用杂质与小麦具有不同强度的特点，用高速旋转的打板打击小麦和杂质，将附着于小麦上的泥土和易碎杂质打碎，穿过这些网孔漏到下面夹套，由负压的空气将它们通过排杂口吸走。纯净的小麦从这儿流入提升润麦机，提升润麦机的功率是 0.55千瓦。磨粉前向小麦加水叫润麦，这是一道十分重要的工序，要用提升润麦机来完成。
提升润脉机内装有螺旋式提升角笼，旁边安有一个加水的小孔，小桶里装10公斤水，可以润脉200至300公斤。提升润脉机的主要工作是往小麦中加水，并在搅拌均匀后装袋。在这里呢，我们还要给您提个醒，小麦中加入过多的水会使小麦在后倒磨粉的过程中流动性下降，造成磨粉机局部堵塞，影响制粉的正常生产和造成面粉质量的下降。所以小麦中加水不能够过多。小麦经过润脉以后，需要静止存放16到24个小时，使水分由外向里渗透均匀，再进入磨粉的工序。我们先来重点了解一下石磨的现代化产品皮芯分离磨粉机。皮芯分离磨粉机功率为 10.5 千瓦。皮芯分离磨粉机它主要由大料斗、离心式风机、沙克笼、密封器、小料斗、磨粉机、圆筛、分仓斗等组成。大料斗的作用是存放润好的小麦，大料斗里面被分成左后仓、左前仓和右仓3部分，在磨粉的生产工艺流程中起着仓库的作用。离心式风机产生的负压风力可完成小麦的提升、输送、提粉等整个风运过程。在这台皮芯分离磨粉机装有3个沙克笼，我们用白色的图标模仿空气，黄色的图标模仿物料。它的工作原理是，位于顶上的负压空气将物料连同空气从沙克笼的外面吸入到沙克笼里面来，空气从顶端出去，物料随着沙克笼的内壁由上而下做旋转运动，在本身重力的作用下沿着内壁落下。在每一个沙克笼的上面都装有一个闸门，用于控制沙克笼中的负压的大小。如果负压太大，超过物料的重力，它们不但落不下来，还会通过风管被吸走。如果负压太小，物料送不过来，也就无法正常生产。因此，在生产过程中要根据工艺流程的需要，准确地调整闸门的大小。在石磨磨粉中，它就像老大娘手中的簸箕，将小麦倒入磨眼。在这台皮芯分离磨粉机里装了3个闭封器。安装闭封器的目的是不让空气干扰物料通过闭封器。它的工作原理是，里面拥有的相对独立的6个空间，当从沙克笼上落下来的小麦或已粉碎的麦粒掉在位于上面的小空间时，不断地向顺时针方向旋转的空间，带着小麦或已粉碎的麦粒转到了下面的位置后，因自身的重量就落到下面，而流动的空气被隔在了闭封器的两端，它就像石磨上的磨眼。小料斗安装在磨粉机的上面，是小麦进入磨粉机的通道。小料斗就像石磨中的磨糖，用于存放少量的小麦。磨粉机是面粉加工成套设备的核心部分，通过它把小麦研磨加工成面粉。磨粉机主要由煨料滚、磨滚、调节杆、机架、齿轮及皮带轮等组成。磨滚是研磨制粉的核心部件，它有2个，直径一样大，
它就像石磨的上下2个磨扇，磨滚上布满了磨齿。发动机的皮带轮驱动其中一个磨滚，另外一个磨滚由这一对齿轮带动。由于这对齿轮的齿数为20:50，因此工作时2个磨滚的转速是不一样的，这样就会产生相互研磨，面粉就加工出来了。调节煨料滚的间隙，就像增减石磨眼中插的秸秆，可以调节入磨小麦的流量大小。磨滚上的轴就像石磨周圆上的磨拐，套在轴上的皮带轮就像石磨上的磨扣，转动皮带轮就像推动石磨上的推杆，它的转动带动磨滚研磨小麦。磨出来的小麦皮芯混合物由负压空气送到下面的一个工序过筛，这里用的筛是由壳体、筛架、筛网、风式支架、刮板、毛刷、进料口、出料口等组成的原筛。原筛是皮芯分离磨粉机的专用部件，它就像是农村最常用的平筛，只不过平筛工作时主要是筛在移动，而原筛工作的时候是物料在移动。原筛分为提芯筛和提粉筛。提芯筛中的筛网为30目，提粉筛中的筛网为80目。在提芯筛下面有一个分仓斗，它的里面有2块小铁板，将它们置于不同的位置，可以使从提芯筛出料口出来的料通过分仓斗分别流到右仓、左后仓或大料斗外的成芯料袋。同样，在提粉筛下面的分仓斗可以控制从提粉筛出来的料通过分仓斗分别流到大料斗的右仓、左前仓或大料斗外面呈麸皮的口袋。开机前应仔细检查传动皮带及安全防护装置，检查各部分零件是否松动，检查粮仓、磨内是否有异物，用手转动磨粉机的大皮带轮，检查转动是否正常。注意，如果齿轮上没有防护罩，不能开机。工作前，先将前后出料口都套上盛料带，在风机的出风口套上除尘带。开启风机，待风机运转正常后，再开启磨粉机的电动机。新机器在使用前，先将50公斤以上麸皮倒在料斗的左后仓中，然后拧松左后仓出料口的拉杆定位螺帽，放下出料拉杆，麸皮开始进入磨粉机。操作人员观察磨粉机上面避风器出料口的麸皮下到小料斗的速度，如果觉得下料量太快或太慢，要调节出料口拉杆的上下位置，调节出料量，推上磨滚离合杆，打开进料仓观察板，适当调节进料滚的间隙。可打开研磨仓观察板，把手伸到磨滚的下面，拿一些磨下来的粉末，观察研磨的情况，对粗细度进行调整，细度合适后关上研磨仓观察板。将提芯筛下面的分料斗调整到左后仓位置，从提芯筛前面出料口出来的麸皮就回到左后仓，重新回到磨粉机研磨。
将提粉筛下面的分料斗调整到左前舱位置，从提粉筛前面出料口出来的麸皮就回到左前舱。左后舱的料全部流完后，将大料斗上的左后舱出料口拉杆向上提，关好。将左前舱出料口的拉杆向下压，麸皮就重新回到磨粉机研磨。这样反复运转30分钟以上，磨机内的油污基本上就可被麸皮摩擦干净。将这些试磨的麸皮全部清理干净，取走。先关闭风机，再关闭磨粉机，套好干净的空袋，按上述要求重新开机，开始正式投产。在左后舱倒入100至150公斤左右润好的小麦，通过出料拉杆调整好小麦出料的速度。当磨粉机上的闭封器下料正常后，调整下煨料滚间隙，推上磨粉机的离合杆，调整磨粉机磨滚的间隙，用双手同时将两侧拉杆手轮均匀压紧，然后将双手伸到磨滚的下面，盛出磨碎的麦粒。如发现研磨后粗细不均匀，可调整磨滚的间隙，必要时细调上面这个手轮，直到研磨细度达到要求。从整颗麦粒到研磨成面粉，需要经过4遍工序才能完成。第1遍皮心分离，小麦被锋利送到磨粉机，磨碎后的皮心混合物进入到提心筛中，转动着的毛刷将皮心混合物刷向筛网，比筛网小的心料穿过筛网，被负压的气流吸到下面一个沙克笼，闭封器进入提粉筛，比筛网大的皮和心料经过分料斗流到右舱，实现了皮心分离。从提心筛流到提粉筛里的心料，被转动着的毛刷刷向筛网，比筛网小的心料穿过筛网，这就是面粉，直接装入面粉袋。而比筛网大的心料和粗一点的粉料麸皮经过分料斗也流到右舱，进入下一轮的研磨循环。第2遍提麸皮，开启右舱出料口，小麦的皮料和大颗粒心料落下，到磨粉机再次磨碎，再进入提心筛。提心筛将麸皮提出，经分料斗流到麸皮袋，其余心料进入提粉筛。进入提粉筛中的心料，符合面粉细度要求的进入面粉袋，不符合面粉细度要求的进入左前舱。第3遍重复第2流程，所不同的是，从2个圆筛下面的分料斗落下来的，不符合面粉细度要求的，全都进入右舱。最后一遍，将右舱所有的料吸到磨粉机进行最后一次磨碎。进到提心筛后，全部心料进入提粉筛。进入提粉筛中的心料中，还有少量磨不碎的麸皮，经过分料斗装入麸皮袋，其余符合面粉细度要求的进入面粉袋，这就是磨出来的白面。
虽说这小型面粉加工机组结构简单，只要严格的按照操作规程来进行操作，基本上不会出现什么故障。不过这俗话不是说得好吗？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所以呢，为了能够让它更好的为我们来服务，必要的保养和维护是必不可少的。下面简单介绍常见故障处理方法。原筛网的更新和调整。如果小麦没有经过小麦清理机清选，就直接进入磨粉机，异物进入原筛网就容易破损，这时必须停机检查更换。打扫卫生，保持工作场地干净。到这儿了，我们将这套小型面粉加工机组的使用方法和日常维护技术做了基本的介绍。您看啊，这小麦啊就是这样进入磨眼，义无反顾地流入了磨堂，再通过咱们的小型面粉加工机组粉身碎骨的改造，既实现了自身的价值，为社会提供了优质面粉产品。咱们是不是要为他们的奉献精神鼓鼓掌呢？好了，节目到这儿呢，又要和您说再见了。非常感谢您的收看。如果你想了解节目更多的内容或者信息，请您登录中国网络电视台农家乐频道。明天见。